狠狠的那个沙子啊，听得狂。说你小时候啊，六七岁的时候去看，去那边看那个沙啊，跟你现在去看七八十岁去看有没有一样？那个看啊，你一狂一狂一点狂，那个戏啊有没有一样？相信一样啊，你小时候去看电视，跟你现在去看电视，绝对不会说我小时候的看跟现在的看不一样。啊，不一样在哪里？是我们看进去之后，那个心哦，会去思考，会去乱想，那个会不一样而已。啊，那个看哦，都蛮一样。哦，就跟小时候在吃的那个心，跟现在在吃，其实都是一样的啊。那可是我们的身体有一样吗？你小时候能去看的那个身体，跟你现在去看的那个身体，其实已经不一样了哦，已经老矣了哦。其实一秒钟、一分一秒，我们身体都在变化了。可是我们的那个自信的那一点能力哦。会不是能力啊，就是说那一点真实性会变化吗？不会哦，它真的是永恒的哦。所以这个简单来看，这些答案应该都很简单哦。就是说这个道，我们讲道嘛，讲的话那个哦，好像滔滔不绝，大家都在讲啊。那、啊、可是这个跟我们人的关系是什么？就是我们这边可以从这边大家自己去用点心思稍微思考一下，就是说，哎，这个我们人跟这个道有关系吗？其实是有啦，我们不要说一直都是说只看重我们身体，哦，注意安全行姑娘，哦，我刚刚我觉得那个生活不舒适，我得爱要来探亲，一直点他出院，然后就问我那个走路很辛苦，我要去买个车，哦，啊那个什么穿不好，我买那种名牌衣服，哦，诸如此类，我们时常都是以什么以身体为主导，就是用欲望在主导我们的那个行为啦。啊，通常我们都会去忽略到这一点性哦，这个我们的心性这点东西哦，所以道长刚才讲的无非就是说，我们不要一直在执着在那个身体上，因为身体是短暂的嘛，你顶多给你活个100年之后就没了，那你没了之后你存在的剩下来的是什么？其实无非就是这一点灵性嘛，啊，灵性也许大家觉得啊，这无形无相看不到，觉得啊，心态空空。其实哦，不是这样的。大家用心去思考、去感觉，就可以感觉得到。哎，我们之所以能够忍、能够这样子很安好的存在在这边哦，大家能够有这个心要来到这边、坐在这里哦，就可见大家的那个灵性啊、那个自信都已经跟别人不一样了，都已经高人一等了。啊，所以我们应该要更加的去肯定我们的自我的真实性这一点哦。那哦，后学啊，还是学浅哦，简单报告这一点，报告到这边哦。那接下来看一下，我进入我们的下一个段落，就是说，这是后学的第三大点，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。哦，刚刚讲到道跟人，哦，其实我们可以知道道人跟道的那个根源其实是一样的，都是从哪里来的？从天而来的。哦，从就是说，道创立了宇宙万物啊。那也创下来的人，那人的这点灵性啊，也是嘛，必定来啊哦。然后觉得这个字有点小，好，那后学就这个章节后学有三个点，然后那第一个点就是说人无。